走进现实生活，讲述离奇故事。大家好，我是小陈，欢迎观看陈峰故事。你们快看那个女人，她走进海里想干什么？2014年2月14日情人节，海南假日海滩迎来大量夫妻情侣，大家紧紧抱在一起，对着大海许下爱情宣言。然而，一个孤零零的女人，在散发着爱情酸臭味的氛围下，一脸冷漠走进海水，直至海水没过头顶。女人名叫李和洁，26岁，硕士学历，在公司担任经理一职。在别人眼中，她是高学历职场女精英，可在母亲眼中，她是快30岁还嫁不出去的老姑娘。我跟你说了多少遍，女人干得好不如嫁得好，你现在还挑，再过几年就成剩女了。母亲又把那几句车轱辘话来回转。李和洁不是不想结婚，而是恐婚。妈，你结婚30多年了，你跟我说说结婚有什么好？母亲一听李和洁说这话，脸立马变得黑沉沉。李和洁看到母亲眼泛泪光，就知道她也是婚姻的受害者。母亲刚满18岁，对男女之情还处于懵懂之际，就被外公外婆包办嫁给父亲。父亲既嗜酒如命，又是妈宝男。父亲和奶奶还认为母亲高攀了，把她当作丫鬟使唤。母亲才30多岁，手就因日日夜夜操持家务变形，好不容易挨到奶奶去世，她以为自己终于解放。可父亲喝出酒精肝，母亲又要伺候病人，一辈子没尝到婚姻的甜头。李和洁弄不明白，母亲的婚姻都那么苦，为什么还要逼着她结婚？母亲赤急白脸猛拍桌子，婚姻不管幸不幸福，都要结一次，哪怕离婚了，也不会遭人口舌。没有结过婚的人，别说女人就是男人，都会被人指指点点。这还不是最惨的，你知道什么最惨吗？李和洁摇摇头。母亲语重心长教诲她，不结婚最惨的就是没孩子。没孩子，谁来伺候你晚年？谁来保护你的养老金？李和洁深深叹了一口气，两代人巨大的鸿沟，并不是三言两语能够化解。她不想跟母亲多费唇舌，对着电脑工作去了。谁知第2天就出了岔子。大年初3，李和洁还在被窝睡懒觉，房门被母亲突然打开，家里来了一对陌生老年夫妇，后面跟着他们33岁的儿子王顺德。李和洁没穿内衣，头发也是乱糟糟的，她满脸通红，躲进被子叫母亲快把门关上。母亲挡在门口说了好一会儿话，王顺德贼溜溜的眼睛不断往房子瞄，骚得李和洁破口大骂，母亲才带着大家离开。李和洁穿好衣服出来见客，王顺德对天生丽质的他流了一地口水。李和洁一问才知道，母亲瞒着他安排了相亲，还把别人一家3口带到家里。你就是因为抗拒相亲才跳海自杀。李和洁相亲半个月后忽然跳海自杀，幸好送医及时，没多久醒了，父母赶往医院。当李和洁还在昏迷时，母亲急得团团转，这可是她呕心沥血培养出来的女儿，好不容易做到经理位置，不能白白没了。可李和洁醒来之后，她一巴掌扇到李和洁脸上，你是我生的，有什么资格自杀？父母养育之恩还了吗？李和洁才刚醒，就碰到这么窒息的母亲，快要呼吸不过来了。民警看李和洁情绪波动，只好叫他的父母先出去，他来问几个问题。首先就是刚才提到的自杀原因。李和洁还没说话，发现李和洁跳海的游客在岸边找到他的遗书。民警看过李和洁的遗书，拳头瞬间捏紧，重重拍在病床上。
李和杰泪水如决堤一般汹涌流出。你们看了我的遗书，应该知道我为什么自杀了吧？但有一件事，遗书里没有。民警叫李和杰快说，现在有他们撑腰，父母也不敢说什么。李和杰看了一眼民警坚毅的脸，鼓起勇气开口：王顺德只是村里宰猪的屠夫，母亲觉得跟着他一辈子有肉吃，逼李和杰嫁给他。李和杰却连连作呕，自己才20多岁，工作又好，再怎么嫁不出去，也不至于找个30好几、没学历、没长相，还一身膘的屠夫。李和杰不同意他们的婚事，结果李和杰说道，这声音哽咽，快要说不下去了。民警拍拍他的背，李和杰喘过气来，就掀开自己的衣服。民警吓了一跳，连忙用手遮住眼睛。李和杰说，不是那意思，叫民警看看他的腹部。民警看了一眼，李和杰的腹部很多抓痕和淤青，这不应该出在一个妙龄少女身上，究竟怎么搞的？李和杰又抽泣起来，这怎么搞的？还要问问王顺德。王顺德得不到他，竟然趁他晚上睡着，霸王硬上弓。他吓得哇哇大哭，只喊隔壁屋的父母快来救他。父母睡得太死，没听见。李和杰只能一脚猛踹王顺德肚子跑出去。可他跑出去，看到另外一幕更恐怖的是，李和杰此刻眼神极其绝望，浑身不停发抖，手拽着床单，死死不肯松开。李和杰的回忆回到那痛苦的一晚，他从王顺德魔爪中挣脱开，想冲进父母房里躲起来，然而房门口站着2个人，昏暗的灯光照在2人脸上，眼前形成一片阴影。李和杰没看清他们是谁，揉揉眼睛一看，竟然是他的父母。李和杰以为父母是来救他的，飞扑进他们的怀里。父母却做了一个出乎意料的动作，一起把李和杰推进王顺德脚边。王顺德冲父母露出诡异的笑。李和杰这才知道，王顺德为什么能悄无声息溜进他家，都是父母做内应放他进来的。李和杰怎么都没有想到，这一切都是因为自己的父母。李和杰已经要崩溃了，他想要逃走，但是根本就挣脱不开。李和杰求父母看在他是亲生女儿的份上，不要把他和王顺德孤男寡女关在一起，会闹出事的。父母对视一眼，哈哈大笑，他们就是要闹出事。他们嫌弃李和杰年纪大了，一直要求他结婚生子。尽管李和杰多次劝说，但是整件事情似乎都没有任何改变。李和杰不想要和王顺德在一起，但是这一次他根本就逃脱不掉。李和杰陷入了绝望。在听到父母的话之后，李和杰仿佛被雷劈中。父母想抱孙子想疯了，竟然把他当作猪羊一样强行洞房。王顺德看再这么闹下去，天都要亮了，抓起李和杰的胳膊去圆房。父母贴心地帮王顺德关上门，门内就传出李和杰撕心裂肺的惨叫。王顺德一心想要得到对方，可是李和杰拼死抵抗，腹部被王顺德刮伤揪青，但为了不羊入虎口，他重重咬了王顺德一口。王顺德脖子被咬出血，再也不喜欢凶悍的李和杰，丢下他甩门而去。李和杰哭着把门关上，静静思考以后的路该怎么走。父母封建思想硬如磐石，他躲得了一时，躲不了一世。要自己嫁给一个不爱的人，过母亲那种活在地狱的痛苦生活，不如死了算了。李和杰之前就一心想要说服自己的父母，她是受过教育的独立女性，对于父母的这些想法完全就没有办法接受。她也不想自己的人生受到这样的摆布，可是一时之间她根本就没有任何的办法。
李和杰也知道这件事或许只是一个开始，之后还会有无数这样的事情。李和杰越想越悲观，甚至认为自己活不下去了。他知道王顺德不是一个好人，如果他回来，自己也没有好果子吃。可是父母的观念，短时间内根本就无法改变。李和杰越来越觉得，只有死亡才是摆脱他们最好的方式。想到这里，李和杰怀揣怒气，拿出纸笔，写下满满3张纸遗书，里面一共1000多字，字字揭露了家庭逼婚阴暗生活。写下这封遗书后，他揣进自己口袋，趁父母不注意，来到海边。李和杰在海边坐了一夜，刚好到情人节当天，海边来了很多恩爱的夫妻情侣。他看着别人都能按自己理想找对象，过上令人甜蜜的生活，这是自己一辈子都得不到的。看着别人甜蜜相拥，李和杰不知是对他们的羡慕，还是对自己的悲哀。李和杰迷茫了，一时间不知道要做什么。等反应过来之后，他对婚姻更加死心，便在岸边脱掉鞋子，把遗书塞进里面，一步步走向海里面。李和杰当时是真的不想活了，对于生活和婚姻都失望不已，尤其是自己的父母，他抱着必死的决心，希望能够得到解脱。但是好在最后被人所救。经历过这一遭，李和杰的心态也有了改变，觉得过好自己的生活才是最重要的。最终他决定将这件事情公之于众。民警听完李和杰的遭遇，对他十分同情，但每个人只有一条生命，李和杰不值得为了父母的错误思想自杀。民警同时批评教育了李和杰的父母。民法典规定，禁止包办婚姻和其他干涉婚姻自由的行为。即使包办了婚姻，受害人也可以向婚姻登记机关或人民法院请求撤销婚姻。李和杰父母的所作所为明显是不对的，如果李和杰上诉的话，他们还会受到法律的责罚。看到警方的时候，李和杰父母也终于感到了害怕。不管怎么说，他们都是平民百姓，根本就不想坐牢，最终承认了错误，请求李和杰原谅。李和杰看在父母的情分上没有上诉。至于王顺德，他也因为强制等行为被抓捕，为他的所作所为付出了代价。而李和杰浴火重生，认识到自己自杀的行为太傻，再也不会这么做。李和杰想明白了，他想要逃离这一切，但是却不能以自己的生命为代价，毕竟那只有一次，他应该更加珍惜。他立即从父母家里搬出，回到公司后一头扎进工作，业绩步步高升。李和杰觉得自己从来没这么开心过。女人的价值不在于结婚生子，而是过出自己想要的生活。感谢大家的观看，欢迎大家在下方评论区讨论。如果你喜欢这类故事，记得点击订阅陈峰故事，并分享给更多的人，这会对我帮助很大。再次感谢大家的观看。